我看我能不能粘得上它啊？嘘，粘不上，他把我拉黑了，根本就搜不到他了，老铁们。嘿嘿嘿。好，牛娘搞起来，好，搞起来。不是许永强，昨天晚上拉黑的，他说以后再也不跟我合作了，啊，因为跟我合作把他的狗搞丢了，他但凡蚊子把他咬一口都怪我。哎呀，买回来是啥样就是啥样。哎呀，不吃了，越吃越饿，那玩意儿没用。谢谢南哥的点酱。对，我大哥是肠胃不好，以前吃龙虾嘛，不是，把胃吃坏了，老是打嗝放屁。我不能饿，我就是龙虾，吃那20个龙虾。对，小龙虾，直播吃的，没吐壳，还吃那20只河虾活的，这么长的这个，这么长。我靠，你真的是张嘴就来呀，连壳呢。我吃那一晚上没睡觉，吐也吐不出来，拿也拿不出来那种。后来，我就感觉我肠胃出问题了，越饿就要吃30个，再下吃你吃40个，你无法完成，你知道吧？我都说了有嘴疾性，不，那个时候没办法呀，没办法。是，天要黑下来才能去啊！狗强让我粘它，让它粘我不行吗？对，晚上鱼才会出来。你现在去没有用啊，现在还没天黑啊，一点打野常识都没有，就知道叉叉叉。欢迎龟姐。这事儿你真对不起狗强，那你替我去刷个跑车吧，替我刷个跑车。
你是菩萨心肠，快去吧。好不好？现在还没放出来吗？欢迎大王。放出来没有？周国红看不到的，退号可以看，把号退出去，直接退号，不要登录，就可以看了，可以搜索到它。你打弹幕就让你登录啊！这没吃的，没吃的。我也是随便说那一句，也被拿黑了。晚上下海呀，等天黑了就去啊，去。我现在王牌节目就是晚上打野。不知道好不好操作。这手还要提个桶，这只手还要插。也别拿，没力气，没事。今天打野时间打短一点嘛，昨天时间稍微长了一点，啊，时间稍微长了一点。昨天打野呢，